无论你逃到哪儿，我都能找到你。谢居安，世间事并非强求就能有结果，不过是互相折磨。苦果亦是果。灵儿，你告诉我，你究竟在怕什么？你到底在怕我什么？倘若你杀过我呢？来，杀我，杀我！你放手！你疯了！你放手！现在可以不怕我了吗？谢居安，你真是个疯子！张姑娘，学长夫爷，啊，先生，先生，你没事吧？你呢？你千里迢迢随他来，对他又是什么心意？苦果亦是果。灵儿，你究竟在怕什么？你告诉我，你到底在怕我什么？姑娘，您这是红鸾星动，看起来面泛桃花呀，不如让我给你算上一卦。抱歉，我不信这些。姑娘你不信，可是谢居安他信，他这离婚证或许欠缺的，正是姑娘你这味药。大夫，先生怎么样了？诸位莫慌，问题不大。伤口的话，所幸没有伤到要害，只是流血多了些。不过没事，要不了命。
按时换药服药，好生休养便是。娟，到底怎么回事？好端端的怎么会动起刀来？怎么回事？我走的时候不还好好的吗？出了什么事儿？谁干的？人抓住了吗？江，江？他怎么会？你逼的是吧？谢觉安，他那样一个外硬内软的性子都能狠下心来给你一刀，你说你这嘴得有多欠，做的事得有多绝，才能把他逼成那样？好了，谢长，宁宁去哪儿了？找到没有？这是在府外街道上发现的，他被平南王抓走了。这是平南王故意留下的字条。江儿姑娘，你醒了。你中了迷药，我建议你啊，乖乖坐着静养，莫要乱动。小女娃还挺镇定啊，不愧能被杜君瞧上。杜君，原来你不知道，她还有这层身份啊！大前少师，定妃世子，杜君山人。身份真是一层一层啊，只能慢慢扒皮去肉，才能见其筋骨。是我猜的没错，阁下是平南王。颇具慧根，把人带上来。你们，他的手脚筋都被挑断了。他只是个孩子，你怎么忍心做这么狠心的事？本王在京城听到一些传闻，说当日通州一役，江二姑娘你也在其中，而且似乎还立下了不小的功劳。薛定妃和这孩子当时也在通州，想来知道一些来龙去脉，所以我把他们请来跟你一起叙叙旧。小宝，这个薛定妃是满嘴胡诌，你来给本王说说，只要你说出实情，本王就饶你一命。我什么都不知道。你可想清楚了？我什么都不知道。小宝，小宝，这就是背叛本王的下场。行了，拖出去吧。费尽心思抓我过来，却不打不杀，反而如此草菅人命，威吓于我。你究竟想要做什么？你想用我来威胁谢薇吗？如果他真的能为你而来，说明在他的心里面，你必然很重要。我想让你劝服他助我成事，否则无论是你、薛定妃，或者是谢薇，下场都是一样的。恐怕要让王爷失望了。我虽然想活命，
可以王爷的情报手段，该是已经知道。我才亲手捅了他一刀，他想杀我都来不及，又怎么会冒险来救我呢？哎呀，不，按照常理来说，的确如此。可是姑娘，你应该知道，这谢薇并非常人。一个越是冷静的人，一旦动心，就越容易失控。本王倒想看看，他为了你，到底能做到什么地步？哼！啊，对了，提醒江二姑娘一下，这里是归依山庄，身处悬崖之上，离边关100里，若是想逃，怕是死得更快。城里挨家挨户都搜遍了，我也派了燕家军去城外搜索，但是并没有发现宁宁的踪迹，只怕她真的是被平南王带走了。宁宁的事儿，你们还想瞒我多久？侯爷，你们昨晚便该告诉我的。殿下刚刚节后还朝，是我不让大家打扰殿下，还请殿下息怒。侯爷言重了，我不是怪谁，只是担心宁宁孤身一人入了那样的豺狼窝，可怎么办才好？我不会让她一个人在那儿的，我去把她救出来。我率兵同你一起。我们也去。不行，平南王说了要我一个人前去，并定会派人紧盯边关大军和沿途动静，而且他不像大越王子那样好骗，稍有差池，宁儿危矣。但你一人前往，无异于自投罗网。或许还有其他两全之法呢。平南王是什么样的人，我很清楚。该来的总会来，我得亲自会一会他。来者何人？来者何人？督军在此，求见义父。王爷，请香姑娘过去。督军见过义父。看来你还真的很在乎这个小丫头。义父传唤，不敢不至。至于江雪宁，她曾经救过我一命，论情论理，都不该为我所牵连。但说到底，她不过是一个无关紧要的局外人罢了，没什么利用价值。哼，如今你在边关风生水起，势头正好，却为了一个没有什么利用价值、无关紧要的局外人涉险到此，然后又撇清关系，你不觉得有些欲盖弥彰吗？你是什么人，本王心里面清楚得很。既然敢一个人前来，必已想过本王会怎么对付你了。本王问你，宫宜城之死，是不是出自你的手笔？义父心中应该早有答案了。我要听你亲口告诉我。
他在京中太过招摇，引起了朝廷警觉。若不杀他，我们苦心经营多年的一切都会毁于一旦。我是逼不得已。那为什么通州一役之前，本王没有从你那里收到任何的消息？如今你站在本王的面前，还敢撒谎？义父，督军所言句句属实。京中鱼龙混杂，想与金陵传信谈何容易？况且，督军前往通州，为的就是破坏朝廷的计划。这途中还险些暴露身份，只可惜最终阻止不及。但我心忠诚，一如往昔。好一个一如往昔！回想起来，当年你就是这般巧言令色，说服本王同意你去京城布局，却一步步脱离了本王的掌控。谢薇，你可别忘了，当年是谁逼得你们母子分离？是谁在城门之上要取你性命？又是谁在尸身火海中饶你不死？这么多年来，本王悉心栽培你，可是没想到，本王竟培养出一大祸患。如今，连大越之局都被你给毁了。京城所为，只为金陵，绝无其门。大越之事，我事先并不知是义父谋划，待到知晓，已是无力回天。是吗？好，那本王今天就让你说实话。住手！可有受伤？你真的疯了，你不该来的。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在此。都说英雄难过美人关，但没想到啊，像你谢居安这样的人，也有舍命为红颜的时候。过往之事，是我之过错。义父若要责罚，冲我一人来。但你先放了他。那怎么能行呢？好不容易请来的女娃，怎么能说放就放呢？除非……你到底要我做什么？我想要什么，你心里最清楚。如今燕家军已经被你掌控，燕牧这样的人不会为本王所用，但你却可以。我要你说服燕牧一路南下，拿下京城。这是谋反！你不答应？他才受了刀伤，再经不起打了。他既然来了，便是心中有我。只要你答应不再伤害他，我可以帮你劝说他。你瞧瞧，啊，人家江二姑娘可比你有情有义多了。谢薇，只要你助本王成事，你我仍是父子。但我夺了这江山，整个大钱还是咱父子俩说了算。但倘若你不顾父子之情，忘恩负义，那这江二姑娘能不能活过今日？别碰她！起来。好，我答应你。哈哈哈哈！好，好，你早就应该这样嘛。送督军先生还有江二姑娘回房，所需的物品全部备齐，不准有任何的怠慢。督军先生，这里你可以随意走动，没有人敢阻拦你。江二姑娘，你呢，就在房里乖乖的休息，切莫乱动。是。
我就知道，你方才都是演戏给平南王看的。就你这性子，根本不会下跪求饶。明知道不能硬碰硬，难道要讨打吗？把衣服脱了。上药，谁知道还要在这龙潭虎穴待多久？带着伤总是不便。吹很起，吹落花开满一地，吹动我心。只要你不来，他们留着我也无用。回头我再使些不入流的伎俩，给那老贼放一些京中的假消息，没准可以因祸得福，既逃脱了你的掌控，又能得了自由。你倒好，孤身前来，谁要你救了？你自己的命事小，可吕显、剑叔他们呢？还有那些燕家军，你让他们怎么办？你在关心我，你还是在意我的，是不是？都什么时候了，你还想这些？你自己读吧。方才平南王所提之事，你怎么考虑？你不会真的要让燕家军南下吧？我不信你毫无准备就来了。每一次，你总有自己的谋局，永远一步多算。这次孤身入归依，除了要救我，你还有什么打算？起复燕家与大越开战，朝中必然已收到消息，而如今朝中的局势只会比我们想象的更糟。我必须要赶在朝廷做决定之前除掉平南王，用他的人头做燕家的军功。只有这样，才能消弭圣上的怒火和朝中的弹劾。所谓的擒贼先擒王，先前在边关，我们还猜测薛定飞已经被平南王控制了，也不知道有没有把他带过来。若是有，或许还能多个帮手。怎么了？不只是薛定飞，小宝也被抓来了。可小宝他被平南王杀了，他是为了保护我，可我却没能护住他。他的仇，我会替他报，一定会。果然啊，他虽然怀疑你，忌惮你，却还是最器重你。无论你犯了多么大的错误，他都不得不重用你。不像我，更不像小宝，随时可击。你们的仇，我会替你们报，但需要你帮我。帮你？小宝死了，就死在我的面前，我亲眼看着平南王的刀刺插进他的心口里。如果再敢妄动，下次死的是不是就是我了？谢薇，我怕，我想是20年了，你知道，我只想好好的活着。正因为我跟你认识这么久，
我才知道你根本不想这样活着，你想逍遥自在的活一生。但只要你受平南王控制一天，就一天无法得到你所求。即便你畏惧他、顺从他，他也随时可以取你的性命。就算是事成之后，你也根本没活路。至死被操控，还是拼尽全力争取一线生机？你还可以选择。这当真是居安的手术。从边关一路南下，攻打翼、黄、祁、宇、晋5州，这岂不是等同谋反？平南王意在天下，谢伟此次一去，对方肯定会使出一切手段逼他就范。这书信上的字迹不假，但是信中所言却不太像谢伟平时会说的话，恐怕并非出自本心。此务城若破，京城西北面便失去了防线。若金陵趁机动作，朝中便陷入孤立无援之境，绝不能向他们妥协。可是父亲，宁宁还在他们手中，还有兄长现在也不知如何了，难道我们真的不顾他们的安危吗？侯爷，吕某知道，燕家历代忠君爱国，这个决定很是为难。但是谢威也是燕家血脉，心中自有忠义。他从小受尽那么多痛苦折磨，却没有屈服于任何人。我相信，此次他也只是与那平南王虚与委蛇，另待绝杀时机。难道您不相信他吗？父亲，我知道兄长对皇家有芥蒂，对薛氏有恨意，但他绝不会是那种将一己私愤凌驾于无辜百姓和军事性命之上的人呐，父亲。居安为人，我怎会不知？只是兵戈之事，非同小可。这么多年，谢薇经历了那么多的生死悲剧，但是每一次他都有办法化解。就好像这次来边关，他连矫诏这样的办法都敢用。不得不承认，他虽然办法惊险，却有奇效。我相信，此信之后必有后招。你真的要孤身前去？这实在太过危险了。平南王的目的尚且不明，可眼下局势，不入虎山不行。舅父放心，我有成算，无论发生什么事，我都有办法解决。好，就照居安的话去做。倘若后续他再有书信前来，务必及时接应。这几城之中，有往日我们在朝中经营的人脉，若能说动他们，不战而降，自然最好。倘若不得不打，便想办法潜入城中，先擒主帅。总之，尽量将战事的影响降到最低。再来！漂亮！右边，右边！好自为我！真可以，一箭一个。王子剑术了得，得分又是最高，不愧是大越第一人，我等佩服。王子为你将我困在这里，就是为了杀人取乐。公主殿下，这可不是简单的杀人，
这么好玩的剑术比试，也只有你夫君我才能想得到。你们说是不是？是。可他们都是人，是活生生的人，人命在你眼里就这么卑贱吗？公主殿下，你说笑了，他们只是大前人，在我们草原上，他们还不如牛羊贵呢。对，王子说的对，还没我们牛羊贵呢。哟，还有一个。只要我留在这里，就不能眼睁睁看着你屠杀大前的子民。当日和亲是你提起，如今故意滞留的也是你。我就不信，你千里迢迢从王庭来到边关，就只是为了玩些射箭的把戏。你想要的究竟是什么？公主殿下，不要着急，我想要的是一条人命。再过几日你就能知道了。来人，把公主殿下带下去，好生看管。是。放开我！放开我！不要！不要！娘娘，我总算盼到你了。燕灵，我们终于又见面了。燕灵，军中情况如何？建国先生，我们已经掌握兵权了，也用圣旨控制了守备的人，没让他们把消息传回京城。做得很好，我们就别在这儿说了，父亲还等着先生遗训呢。殿下那边如何了？有什么消息吗？我已经派人去查探过了，眼下大越人就在关外30里的一处驿站，他们迟迟不走，并且时常虐杀殿下的陪嫁，就好像故意在激怒我们一般。前几日我已经派人前去营救，可惜还没接近就被他们发现了。他们有多少人手？大越王子身边带的人马倒是不多，但现在正是春草生发之期，草都长得半人高，再加之大越又是游牧民族，极有可能有大量的伏兵潜伏在周围。那殿下怎么样？他还好吗？殿下现下无事，大越要是敢动他，就等同于跟我们宣战了。但如今这形势，既不攻也不退，实在是蹊跷。既然如此，更不能贸然出击，否则会落入他们的圈套。谢少师。侯爷，不必多礼，不必多礼，平安到了就好了。雪宁也多时未见了，没想到你为了公主，边关也敢闯，胆子蛮大，也确实有情有义。侯爷过誉了。这一路来的确是有些疲累，请恕雪宁失礼，先下去休息了。侯爷与先生慢叙。先带江姑娘去休息，好好招待。是。请。燕林，见过兄长。燕林这孩子虽尚武，心思却细腻。往日种种，他早有所猜测。时至今日，
早已瞒不过他。快起来！若能早些知道，早些替兄长分担就好了。每每想到我在京中无忧自逸之时，兄长却独自一人受尽煎熬，便觉揪心。孩子，这些年你独自一人，辛苦了。如今虽远离京城，亦无宗祠见证，但人在，便是家在。你总算归家了。舅父，舅父，回来就好。如此，我总算能与你母亲交代了。当年我没能保护好你们母子，舅父有愧。不，该忏悔、该赎罪的是平南王，是薛远。哼，算你狠！为了立功，竟连亲生儿子的命都不要了。本王还真是小看了你。好，这一个你不在乎，但薛远你可别忘了，本王手上还有好几百个孩子的命，还有这全城百姓的命，难道你都不管不顾了吗？再警告你最后一遍，速速撤兵，要不然的话，我就把他们全杀了。皇后与太子的安危，关乎社稷，纵是千万人的命，威胁不了我。况且你根本就找不到他们，否则也不会据城多日，还只找出个假的。所有将士，听我号令，不惜一切代价夺回皇城。攻！燕民已死，薛远另娶，而你已死在京城祸乱之中。我留你一命是见你有用，若是废物，便该去死。你知道，放弃这名姓，对于你来说意味着什么吗？知道。那还是要放弃吗？母已去，父不配，名承其辱，姓冠我恨。这样的名姓，我不要。唯谢天垂怜，敬微尽幸。虽居安，不敢忘。愿舍旧姓，去旧名，弃旧身。纵万难家，我不改志。我早就不是什么薛定妃，更不是什么薛世子，我身上流淌的都是燕家的血，而我的姓名是谢微，不仅仅为我自己而活，更是为了当年那300忠魂而活，是为他们吸血不甘，讨回公道。好，是何名姓都好，你都是我燕家的孩子。舅父，眼下局势动荡，前路不明，在人前不必有什么改变。我仍旧是侯爷的晚辈，燕陵的先生。兄长不想让旁人知晓，既是怕有心人从中作梗，也是想
独自担着矫诏的罪名，对吗？我与燕林到此，本就准备好承担最坏的结果，你不需要一个人担着责任。矫诏之罪，与救公主拼大越之功，尚有可护抵博弈的余地，并非死路。但眼下看来，先有一事需要查证。何事？我听燕林说，最近大越种种行为实属反常，我怀疑他们是暗中与人勾结，故意为之。若不能确保后方无忧，盲目开战只会使我们腹背受敌。听说你们在来的路上遭遇了薛家的刺杀，会不会是他们所为？若是薛家想要开战，就不会多此一举，在途中刺杀我。看这手笔，倒像是另外一个人所为。哎呀，我的红娟宝贝儿，我可想死你了。小宝，王爷，您怎么来了？我怎么来了？啊！你这翅膀倒是越来越硬了啊！你在通州送了我这么一份大礼，你说说，本王怎么能不亲自来拜访你呢？误会，天大的误会！那天是因为有朝廷的人在，所以我和谢薇也是怕坏了王爷您的大计，所以才……是吗？空顶着薛定妃的名姓，腹中却一肚子草莽。若是他本人在此，定能想出一个令本王也无法不去相信的理由。是，王爷您说的是，我是蠢笨，但是我知道王爷您对我们恩重如山，所以我自然是要效忠您的，我怎么可能跟您作对呢？这就是效忠？本王将你们两个当成亲子培养，可是你们呢？就是这么回报本王的？玉不琢不成器，看来本王是时候给你们一些教训了。大哥，吃辣不吃辣？严将军，这可是头一回见你带姑娘来啊！行了，别乱说话，再乱说话我不付钱了。你都带心上人来了，我还能收你钱吗？尽管可劲儿吃，敞开了吃。哎，我先忙去了，不过再添啊。看来你在这边混得不错，这么快就和大家打成一片了。这跟京城不一样，没那么多规矩，反而自在一些。燕玲，你真的成长了许多。那你呢？这些日子过得可还好？我怎么会不好？可有和那张遮大人在一起？多大点事儿？这是我刚才在路边瞧见，顺手给你摘的，别不开心了。所以，即便没有张大人，也并非是我，对吗？燕玲，找一个爱你的姑娘，幸福的生活下去。放心，我会的。到时候等我打完仗，封了侯，我就要娶一个顶好的姑娘，然后把她宠上天。到时候让你羡慕都羡慕不来。如今营救公主在即，战事将起。燕玲，
你一定要好好的，刀剑无眼，务必小心。放心，我会。江姑娘，先生找我，是有什么事吗？姑娘去了便知道了。先生，江姑娘来了。回来了。先生，这是？初来边关，有些吃不惯，便下厨令做了一桌。想来你也没用晚膳，邀你共进。晚膳？可我已经用……怎么不想吃？早知这样，刚才就不吃那碗馄饨了。可要是我吃过了，扫了他的兴，那还是撑死来的痛快些。怎么会呢？我只是没想到先生竟然有如此厨艺。早年游学，学了些技能。你这么晚回来，想必是饿了吧？吃吧。哎，怎么这么酸？酸吗？我觉得还好啊。哦，心情不好，做饭自然酸了些。边关之地不比京城干净，以后不准在外面乱吃，否则……不吃了，打死我都不吃了。那这些菜断了喂狗。这菜要是狗都不吃怎么办啊？要么狗死，要么你死。什么人？怎么回事？哎呦，走走走，别看了。好好。这上面写的什么？大越王子约我明日一见。他如何得知你到了边关？难道是有人把消息传给了他？京中探查的消息如何？我来也正是要说此事。薛定飞飞鸽传书，说刺杀你的人正是薛远派出的，不过后续却再无动作了。我也按照你说的问了金陵那边的情况，说是并无异动。两边都无异动，才更诡异。娟，接下来要如何应对？你心中可有什么打算？如期赴约。你疯了！此举摆明有诈，如何能去？不能再拖了，再拖下去公主会有危险。燕玲，你去军中点一队兵马，明日潜伏在驿站旁边，伺机而动。是。先生，听说你又没用晚膳。我没再出去吃了，我只是今日没什么胃口，先生不必再特意下厨。先生厨艺奇绝，我已敏感于心，实在是不必。桃片糕，心有担忧，就连饭都不吃，你都能把自己饿着，还想照顾别人？这味道怎么有些熟悉？好吃，唯有清香，毫不甜腻，很有当年的味道。先生，在哪买的？宫里备的而已，厨子做的。你若喜欢，可以全部拿去。那就多谢先生。
那时在宫里，你给我的陶片糕是你亲手做的？怎么，很稀奇吗？可是那时候我们只是……只是什么？现在呢？现在又是什么？明日便要接回公主了，你待在城内，不要乱跑。那先生呢？自是替你奔波一趟，接你的公主回来。你没什么要说的？什么？燕翎武艺高强，你都知道让他小心行事。明日之事费命透着蹊跷，你就不担心我？先生志气过人，既已决定要去，定是已经有了应对之策。学生信不过旁人，难道还信不过您吗？谢居安或许不会一直赢，但永远不会输。我相信你一定会带着殿下平安归来的。就你长了一张嘴，那我是不是还得谢你吉言，承蒙你看得起？愣着做什么？回去睡觉。哎，先生，这是我房间。这位便是谢大人吧？王子有令，只许你一人前去。这两个只是我的书童，大约王子不会连书童都怕吧？哼，谢大人，不必用激将法。这一位叫做刀琴，善弓箭；这一位叫做剑书，善近战。两位都是以一当十的勇士，我们不得不防啊。况且，王子殿下只邀请了大人一人，这旁的人自是没有资格觐见。先生，我们无妨，我自行前去。啊，请办。是。去。原来这就是谢先生，我还以为是什么三头六臂、有着通天本领的人。瞧着，只不过是一介柔弱书生罢了。大前上文，大约上武，本就不同，但若只需武力便足够。王子今日亦不必邀谢某前来。你知道我为何要见你？大约规矩，兄死弟继位。去岁大越先王离世，您是大越诸多王子之中年纪最长的，也得到了许多支持。只可惜，大越16个部族，半数以上都支持您叔父继位。如今您叔父夺得王位，您表面上顺从，但内里真的甘心吗？王子见谢某，恐怕是为了大越王权，甚至更多吧。谢先生对我们草原上的事倒是十分了解。不敢言了解，只是这世间争斗，无非就那几样罢了。王子向您叔父进言献策，屡屡试探大前底线，预助大越南下，看似是为大越、为兴亡筹谋，可实际上……继续说下去。实际上呢？王子趁机借大越之名提出和亲，实际上是想借大前之国力与威望，拉拢各部结盟，夺取王位。但您又突然改变主意，
不入大越王庭，反而是选择滞留在此处，恐怕是因为某些突然的变故，让您改变了谋划吧。但王子可得想清楚了，比起那些虚无缥缈的承诺，大钱能给王子的，可是更实际的保障。此次谢某前来，也是带着圣上的旨意与王子和谈，只是得让谢某先见一见公主殿下。都说大前人傲慢虚伪，今日一见，果真如此。你说的不错，本王子是要夺取王位，不过这是大越之事，与你外族有何干？王子这是何意？谢大人假意与我和谈，却暗中让燕陵围拢此地，反复无成。果真是个小人。只可惜，本王早就料到，至于你，就死在这儿吧。围拢阵型，迎战！上！慢着，谢某还有一事不明。有话快说，本王子也不让你做个枉死鬼。杀我，你就是和整个大秦为敌。王子身前是关内数万大秦将士，身后是王庭的算计，你就当真不怕前后受敌，再难回头吗？虚伪！你知我大越，难道本王子就是酒囊饭袋吗？只要你一死，你们那个定国公肯定会想方设法除掉燕家父子，燕家军没了主帅，就是一盘散沙。到那时，平南王挥军北上，而我借机南下，整个前国便是我们的囊中之物。你果然和平南王沆瀣一气。你知道了又如何？你只不过是一个马上就要死的人了，是吗？怎么可能？你们是怎么进来的？我分明被人盯着呢！你能想到的事，先生又怎会想不到？你以为是你聪明，发现了燕世子的行踪和潜伏？那是先生故意让你发现的。燕陵，你去军中点一队兵马，明日潜伏在驿站旁边，伺机而动。不过，燕陵的兵马只是吸引大越王子注意的疑兵。燕陵率兵出城，我跟上他们。你马上传谢王子。明日之事要成，还需救父相助。走，上。王子自以为洞悉全局，胜券在握，便忘乎所以，放松了警惕，注定了败局。若不想徒增伤亡，就速速弃械投降。
你说什么？投降？就凭你们这些人，你们当我们大越勇士是吃素的吗？杀了他们！你是？在下刀秦，奉谢先生之命，迎公主殿下回城。大越王子说想要一个人的性命，想来恐怕是谢先生，你快去救他。在下的任务是带公主回去，旁的事先生自有安排。可是，殿下得罪了。动手！你们别得意的太早，等驿站外的伏兵解决了燕莲之后，你们的死期就到了。你们现在投降，还来得及。那恐怕要让王子失望了。大越的骑兵勇士在草原上的确是所向披靡，但王子偏偏因野心图谋，选择滞留在此处。那你就该知道，这里毕竟不是草原，在山林之中交战，不单单只靠硬碰硬。战！上！卑鄙！无耻！要去了！放开我！我乃大越的王子，你们胆敢冒犯我？你在大前边关杀了那么多的大前子民，莫说是冒犯，要你的命都是轻的。杀我？你们就是要开战，你们敢吗？杀了你，怎么会杀了你呢？要是杀了你，那公主受的折辱谁来还？你想干什么？自然是把你送去大越王庭，把你的所作所为全部告诉你的王叔，让他明白，与其妄图南下，不如先好好管教一下你们大越的内部。把你送过去，也可以当做是一份见面礼。大前替他去除了一大隐患，换一纸新盟，总是可以的。至于大越会如何处置叛徒，应该不用我来告诉你了吧？谢伟，你不如现在就杀了我吧！杀了我，谢伟，杀了我，杀了我！压他下去！谢伟，你不如现在就杀了我！杀了我，谢伟！杀了我！大越王要巩固王位，必得先清理内部，短期内定是无心南下。而等大越王清算处置完，大越实力必自损。如今大越王唯一的选择，便是与大前重新和谈定盟。边关总算能安定些时日了。娟，做得好。
殿下，殿下，殿下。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你真胡闹，怎么都敢跑到边关来了，就不怕危险吗？天下都不怕，我有什么好怕的？还好你没事，要不然我此生都不得安生。天下，您的故土、故国，还有故都。恭迎殿下，还于故国，归于故都。恭迎殿下，还于故国，归于故都。恭迎殿下，还于故国，归于故都。沙宁宁，国公，国公，大事不好了！探子传来消息，燕家父子不仅没有在流放之处，还跑到了边关，接管了燕家军。来看看这封信。平南王的回击，国公，您何时与平南王有了联系？你仔细看。谢威竟然才是真正的丁妃世子。今日忽然收到这封密信，信中不仅告知了谢威矫诏之事，而且还道出了他的真实身份。怪不得谢威以前处处护着燕家，处处与本宫作对，也难怪府里那个薛定妃处处诡异。原来就是个假的。如此看来，他们都是平南王的人。以前恐怕是，但是这一次平南王故意来信，戳破了他们的真实身份，应该是他们内部意境离心。先前谢威在逆党之事上屡次立功，想来是破坏了平南王的谋局，引得平南王震怒，不惜自断羽翼，想借本宫的手来压制谢威。国公，无论平南王是何目的，眼下燕家军已经重掌兵权，若是任由谢威与燕家军联合，等他们回到京城，遭殃的就是我们。平南王就是料定了本宫不得不吃下这块饵，真是可恨。可是事到如今，什么父子情分，那也都是覆水难收了。现在谢威心里头最恨的人恐怕就是本宫了，所以无论如何不能让他再回到京城。